怎么用啊？我还没有想到哎、欸，但是应该会有一部分是捐出去的吧。其实今天出来，我在我们家桌上看到一颗很大的喜番桃啊，我就呢把它滚在地上，滴溜溜溜滚很远，然后我就跑去看它几点，结果上面有三点，我三点我觉得好像几率很小，但是没有想到它是说三个人，所以呢，哇，我刚刚想起来我这几天很多很多的一个感应啊、其实都是实现的。奖金怎么用啊？奖金怎么用啊？我还没有想到哎、欸。但是应该会有一部分是捐出去的吧？他刚刚已经在里面讲了，他有一部分要给我们三立电视公司的队军，哎，我们要打金牌的。但是我就是觉得富国一直很努力，然后我也相信正向的思考会让他会往好的结果方面去。我也不太想去说我要捐给他，好像他很惨或什么的。对，我相信他这么努力，然后现在也很多人愿意给他机会，我觉得会越来越好。其实他刚刚从听到他名字那一刻开始就开始掉眼泪。一直到后台，一直到很久很久，他在换衣服，还在。他说他停不下来。这个时候给他一个奖，就好像给他一剂强心针一样，让他得到一个肯定，让他好像他在水里面已经闭气很久了，突然呢到水面上呼了一口新鲜空气，所以他一直哭，一直停不下来。